這期節目會解決旅行攝影一個終極難題，就是當眼前出現一個精彩的場景，你是該拍照片還是該拍視頻？我用一条特別實用的法則，讓您面对以後任何场景都不再糾結。歡迎收看《采風攝影生活雜誌》，我是大馬毛本。我們曾經去過很多有着极致影像的地方啊，比如像生機勃勃東部非洲大草原，還有從東极蘇醒過來南极大陸，還有像热氣球上俯瞰这個埃及。其實我和很多人一樣，看見好看的，既想拍照片，又怕錯過視頻。結果呢，在猶豫和慌亂之中，照片也沒拍好，視頻呢也拍晃了，甚至我腦海裡邊乾脆出現了第三個選項，就是什么也別拍，我就是用眼睛好好看。3年多前，我確實做過一期關於旅行攝影是拍照還是拍視頻的節目，要麼專心拍，要麼專心玩。當時 1.0 版本的結論就是為了傳播您拍照片，為了記錄行為您拍視頻。我覺得這個結論現在來看並不完整，現在我把結論又升級到更準確的 2.0 版本。先說結論，決定拍視頻的是這個場景最先打動您的是情緒心理感受還是現實？如果您对一個場景的第一反應是情緒，比如像快樂的、震撼的，您感覺到寧靜和孤獨，或者覺得壓抑或者緊張，那就是拍視頻。會動的東西就一定拍視頻嗎？其實不是，因為視頻最大的能力之一不是記錄，而是傳遞情緒。我先給大家看2個例子啊。南極的日落，陽光灑在這個海面上，整個海啊就像融化的金屬一樣在緩緩的流動。船呢也在特別慢速的前進，海呢也是慢慢的流淌，整個世界安靜的就像静止一樣。這種畫面就算是你拍視頻，幾乎也沒有什麼畫面裡邊能夠動的東西，但是視頻確實能把那種寧靜完整的傳遞出來。但是同樣的場景用照片就很難反映。第2個呢，就是這個叫佛法僧的鳥起飛，它當然会動，但是它展開翅膀的一瞬間遠比視頻更震撼。羽毛、眼神、質感全部都凝固下來，每一個細節都是可以慢慢欣賞的。所以動的東西不一定拍視頻，真正決定用視頻還是照片拍，還是說你是在表達情緒，還是在描述現實。那我們說什麼是情緒，怎麼來傳遞？觀眾在看視頻的時候是在被動接受這個場景裡的情緒，鏡頭怎麼來動，節奏是快是慢，音樂什麼時候進入，什麼時候剪掉。其實這都是攝影師和導演在引導觀眾的情緒。比如說企鵝媽媽餵小企鵝，如果您按正常的速度播放，您會感覺到這是生存的壓力。如果您要是用升格慢動作，再配上一段溫柔的音樂，馬上畫面又變成了母愛溫馨。畫面沒有變，內容沒有變，但是情緒完全變了。這就是視頻的作用。我想問問啊，您是喜歡讓觀眾被攝影師一路帶着情緒這麼走嗎？其實現在做短視頻教給大家什麼這些套路方法，比如说什麼做爆款、留鈎子，目的就是在抓住你的情緒，然後牽着您的情緒走。但是照片就不一樣了，照片是把觀看的主動權交還給觀眾您自己。你有沒有發現啊，就是很多人在看照片的時候方法是不一樣的。有些人翻相冊，刷刷刷刷，幾秒鐘一張；有些人呢，他都會慢慢的，甚至停下来啊，放大、放大、放大，一點點的去看細節。一張照片它是不會告訴你這裡邊哪兒該感動，哪兒該震撼，它只是把現實擺在那裡邊。觀眾見山是山，見水是水，攝影師呢只是在還原現實，剩下的是由觀眾自己根據自己的視角、自己的方式去解讀。靜止的風光照片如此，活動的野生動物亦是如此。在南極夕陽下的冰山，海水沖刷出這個紋理，冰層裡邊封存了幾千年這個氣泡，在溶解之後劃過冰面留下的痕跡。這些東西其實沒有什麼刻意的營造的情緒，但是足夠真實。其實現實本身就已經足夠精彩了。像企鵝媽媽在餵小企鵝，如果您用6000萬甚至1亿像素的相机拍攝，您在放大之後能夠清晰地看到
企鵝媽媽舌頭上那些倒刺兒，這些倒刺兒是為了捕食磷蝦和小魚這麼多千百年來進化出來的。然後企鵝媽媽自己先吃飽，然後再把胃里的食物反刍給幼雏。高像素照片那些已經被咀嚼消化过的食物，这些細節展示了生命進化的神奇。我覺得作為攝影師沒必要再添油加醋，讓觀眾自己去感動了。這些照片都是采風攝影團在世界各地遇上的精彩畫面。想和我們一起拍一起玩的朋友，歡迎關注我們，一起來欣賞世界之大。更多的內容我們放在評論區裡邊，歡迎。所以我现在越來越覺得，照片是描述世界，視頻呢是在表達感受。當然啊，照片你也可以拍出情緒。如果您能讓照片都能有讓人感動、感受到的情緒，那說明您真的離大師不遠了。所以，索莱瓦，我现在面对场景的时候呢，就不纠結了，先遵守這條，表達情緒，我用視頻拍；描述現實，我用照片來拍。我就再也不糾結，再也不矛盾了。想學拍視頻怎麼辦？咱們後邊講。因為現在還有一種方式，其實比拍照片、拍視頻更高級，那就是什麼都不拍，用眼睛去看。因為再好的相機和鏡頭，再頂級的 HDR 顯示設備，也沒法還原自然界這種真實的質感。就好比如音響，就算是最頂級的音響設備，也不如面對面那種打擊樂和人聲那種波動新鮮的感覺，還有共鳴的感覺。在拍攝時候呢，況且我們還要把注意力分散，放在什麼對焦啊、曝光、快門速度啊、構圖這些干擾。所以在拍照的時候，我們攝影師相當於把絕佳的欣賞的機會交了出去。所以用望遠鏡觀察還有一個附加的好處，就是能夠觸發人的好奇心。說我們回到孩子一樣的時候呢，這個詞有點矯情，但是您回想一下，您手拿望遠鏡，會不會說，哎，看對面山上那個白色的東西是什麼？對吧？我會不會看遠處那個冰面上居然還有企鵝踩過的腳印，還拉出來粉色的粑粑嗎？這些畫面，您想想會用專門長焦鏡頭拍了去看嗎？如果您用相機拍攝，那我覺得感覺就像是您做了一大桌的好菜，招待朋友，对啊，自己吃飽了，也收穫了別人的讚譽。那如果您用望遠鏡，就是自己泡上一壺上等的好茶，細細品味它的味道，感受它的回甘，這是更純粹的玩法。但是望遠鏡呢，也有劣勢非常的明顯，就是沒法分享，而且機會只有一次。這世界呢，當時只屬於您自己。估計呢，說到這兒，肯定有人就想買望遠鏡了。哎，趕緊提醒一句啊，望遠鏡確實能玩上一輩子，而且望遠鏡的價格基本上是1.5倍這個頂級鏡頭的價格嘛。但是高級的望遠鏡的優勢，其實是在清晨和黃昏，或者在這個昏暗的樹林裡邊，它能夠把暗部的細節放大，能把昏暗的光線匯聚變亮，比肉眼看得還清楚。但是如果您真是花錢買一個頂級的望遠鏡，白天正午使用，那我就有點用力過猛了。那種畫面亮到那感覺自己的那眼睛是腦袋都快被這個凸透鏡給燒穿了。最後再回答開頭那個問題，想學拍視頻的朋友怎麼開始？我的建議可能跟很多人不太一樣，就是我並不建議咱們把精力放在視頻上，因為視頻真正耗費時間的，它並不是拍本身，而是周邊所有的事情，構思、收音、剪輯啊，找配樂，然後做節奏，旅行中大量的时间思路您都被占据了。而且您为了講一個完整的故事，您還有很多要拍這種交代的環境啊、過程啊、過渡的素材。這些素材除了剪輯這一條視頻時有用，幾乎不會打開第二次，又白白浪費了您的精力和您硬盤的空間。所以如果您真的想開始，我有一個非常簡單的方法，就是最精彩的瞬間你用視頻去拍攝，其他負責講故事的部分就是快速用照片記錄。照片加視頻加旁白加音樂一樣可以組成一個非常優秀的作品，也是您快速進入視頻創作領域的一個方法。太漂亮了。
總結以後呢，面對任何场景，先問自己一句：情緒還是現實？如果是情緒，那就拍视频；如果是现實，那就拍照片。如果这個瞬間你想只屬於我自己，那就放下相機，用眼睛好好看。好了，希望這期節目能對你有所啟發。感興趣的朋友呢，請下單評論、點讚、轉發。感謝收看本期的節目，我是大馬貓本，咱們下期再見。